你想吃什么菜，奴家给你夹。美人给我夹哪个菜，我便吃哪个菜。哎，来，世子。世子，奴家再敬您一杯。哎呀，不敬，我跟你说，本世子千杯不醉，咱们慢慢喝。这家伙是想让我吐真言挑明立场啊。今日把他灌多了，正好试一下他的立场。来，殿下，您别光看着，来喝酒。来，世子慢点，慢点。都说北京人喜欢喝烈酒，可是我府中的酒，世子喜欢吗？这京城啊，什么都好，这美人好看，曲儿好听，一点声，红儿，鸾儿，都好，都好。世子。是你要留下来吃饭的，竟然还装醉，又在打什么鬼主意？来，我再敬你一杯。来人呐，把韩世子抬下去休息。慢点，世子。世子，慢点，慢点。别客气了，去，去。我没喝醉。我二轮君子爷子，君子爷，我没喝醉，别动我。你不是心疼那四个美女吗？哼，小爷我现在就给你戴顶绿帽子，看你还能不能忍。嘿嘿嘿嘿，你谁？美人，你要干嘛？我是谁？我是你心上人啊。哎呦，别那么着急脱衣服。来人了。哎呀，叫什么叫啊。来人了，来来来来来，就亲一口，亲一口。来来来来来来，亲一个，亲一个。